南瓜吹着小电扇，这小日子过的忒美了，是吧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爱生活爱分享的恩乃姨。刚才大家看到的镜头，那是我坐下来，现在闲下来了，喝点咖啡，吃点香瓜，刷刷手机。大家看看今天天津的气温是多少度？35度，有多热呀！出去以后和下火一样。我在外边又买鱼又买菜，哎呦，进家里还满头大汗的。大家是没看见我那个狼狈样的哈。可是呢，再热，这个年龄了，我们60来岁了，这个季节还没进伏了，我是从来不会开空调的，再热我也不会开的。说实在的，就是这个膝盖呀、腰啊、颈椎呀，都受不了那个空调的那种凉气了。实在是天气再闷的时候，太闷了，喘不上气儿来的那种感觉，我才把空调打开。家里要是没人的时候，我几乎是不开空调。只是晚上家人都回来了，我不能光为我自己呀，是吧？不开空调，家里人他们来了，我有时把空调打开。但是呢，我自己都穿得严严实实的。到了这个年龄就得保养自己，不保养他就给你来个样看看。回来着点凉啊什么的，不是这儿疼就是那儿痒的就该来了。给大家看到的是我最清闲的这一会儿啊，没看到我进家以后一通忙活收拾鱼，又把那个鱼都煎好了。晚上呢我就熬鱼吃，又把菜呀什么的都该洗的都洗完了，都弄好了啊，然后就晚上特别省事儿了。但是我呢没出汗，屋里凉凉快快的。为什么？刚才我跟大家说的那个小电扇吹着我了。今天呢我就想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因为这个小电扇是太适合我了，太适合就是又不敢吹空调，然后天天在家里做饭。你说我们家这个老房子弄个电线插头，不是说哪都有还得弄接线板拉老长。我这个小电扇不用，是那个无线的，你提前把它充好电，你想去让它跟着你去哪儿就能跟着你去哪儿。这个小电扇可是得了我的计了我刚才在屋里边摘鱼，在厨房里边我就搁在旁边了。哎呀，一滴汗也没出。这回我今年做饭不受罪了晚上睡觉，昨天晚上睡觉不也挺热的吗？我就把它打开了。它一共是有12档，一会儿我给大家看吧。有12档，我就搁在4档上，然后呢，它可以上下的这样转头，也可以左右转头。我给它设定的是上下，不直接吹我们，然后定在4档了。哎呦，睡的那个觉一点噪音也没有，几乎是没有声音。然后我们睡着觉舒舒服服睡了一宿。哎呀，这个电扇可真是太好了。那我给大家仔细的介绍一下吧这块是充电的。充满了电就可以把它拔下来，可以无线使用了。现在已经看出来是100%的充满了把它拔下来吧。这个电扇大家看一下是一个无线的空气循环扇。它呢我最喜欢的它的特点就是嘛呢？它可以去除咱空气中的那个细菌。再有呢，它就是静音。刚才我跟大家说了放到它一共有12档嘛，放到4档以内的一点声音也没有。然后你5档6档往上加的时候，轻微的开始出声音了，但是比咱们那个以前的那个电风扇嗡嗡的声音，那就真是没法比。他们就再有一个就是无线，这是我最欣赏这个风扇的。你充完电以后呢，拿着去哪儿都行。我在厨房做饭了，我就可以搁在厨房里边吹着，我一边做饭一边吹。我在这儿做视频了，我就搁在我旁边，我都不用直吹着我，让它上下转动左右转动，我就特别心静的在这剪视频。这是一个落地扇，但是呢它可以把它拆开以后这个杆儿它可以拧开，然后呢给它组装，光这头这么大，可以装到箱子里，还不占地方。大家给看看它这个电扇的这个背部这块是它一个屏幕，这是它的操纵的那个手触的按板，特别简单，操作特别简单。这还配了一个
遥控器，你要是晚上睡觉了，觉得这个风大了，我调小点儿吧，可以调小点儿。然后我想要一个上下摇动的，就可以上下摇动、左右摇动都行，省得起来了。起来以后还得找在哪儿了，黑灯瞎火的，不用这个拿下来就能操控了。大家看看这个，我给大家实操一下看看啊。这个是开关，这个是电扇的那个左右摇头，它分一共是4个档，看一下啊，这是30度、60度、90度、120度。这边的这个是上下摇头的，你看90度、30度、60度，刚才说的是90度。这个加号呢是它分那个风速，一共是12档，看一下啊，这是5档，我是刚才设的，现在可以往上加6档、7档，大家听见声音啊，陆续的出声音了，8档、9档、10档、11档。出声音了，12档，这风速，再摁就回到1档了。大家听啊，1到4档几乎是0的声音，没有声音。2、3、4，一点声音都没有。这个小表呢，这个是定时啊，你看这可以定多长时间，你可以摁。你看这个2个小时、3个小时、4个小时，它是最多能定8个小时。有这个手持的遥控器更方便了啊，随时可以调风速，你看可以调大，越来越大，这风速是吧？关键的一点我还没说，这个风呢特别的柔和，吹到身上特别的舒服。以后啊做饭呢、睡觉啊就不怕了，再热我也不怕了，因为我是一个不爱吹空调的人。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哈，它能把那个就是空调的那个凉风吧，通过它的这个上下这样摆动、左右摆动，能把空调的那个风、那个凉气呢传到其他的房间里去。这一点呢也是值得我向大家推荐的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了一下这款那个阿卡驰的这个电风扇哈，确实我是非常的喜欢它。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儿了啊。喜欢恩娜姨的，给恩娜姨长按点赞，来个强烈推荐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